各位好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中平五四三的直播平台。我们一些小字典今天要跟来大家来分享啊，这个明成祖时代的第一国师姚广孝。我们先来看这三个字。姚广孝呢，他姓姚，但是广孝呢并不是他原来的名字，广孝呢他是明成祖给他的名字了。他原来的名字叫天喜啊，天喜。那后来呢？这个明成祖呢，因为非常喜欢他了，就赐名他叫广孝，所以呢，一般人都叫他姚广孝。那姚广孝呢，他的字叫师道啊，师道。那有一个字叫师道，师道。那另外他有一个字叫独安啊，所以这是非常奇特的名字。他的庙号啊，他就叫独安。独安的意思呢，就是单独住在一个和尚庵里面啊，所以叫独安。所以姚广孝这个人呢，他平常呢朋友不多啊，他自己一个人住在一个和尚庙里面。那所以呢，姚广孝他原来就是一个和尚啊，他的道号叫做道衍啊，道衍，法名叫道衍。那因为他自己常常单独住在一个和尚庙里面，所以他有一个别号，叫做独安。他自己后来晚年的时候，他自己号独安老人。那他有用，因为他师父给他名字叫道衍，所以呢，他也叫做姚道衍，姚道衍是道衍和尚啊。他是呢明朝的时候呢直隶，就是大概现在的江苏省的这个地方，苏州市啊，他是直隶的这个常州县，常州县呢，他现在是在江苏省的苏州市，也就是他是江苏苏州人呢。那出生在元朝末年，他是元朝末年到明朝初年的一个政治人物，那是明成祖最为器重的谋臣，他原来是禅宗，佛教的禅宗了啊，佛教禅宗人士，他是朱棣政变成功的第一功臣。朱棣之所以政变呢，以及政变成功，姚广孝都是作为第一功臣。那由于呢，他是一个和尚，所以他经常穿着袈裟。当时的袈裟主要是黑色的织衣了，所以呢，有人把它叫做织衣宰相，织衣宰意思是说和尚宰相啊，因为他上朝的时候都穿着袈裟，而明朝时代的和尚的袈裟了，通常是穿黑色的织衣了，所以他有外号叫织衣宰相，织衣宰相。那姚广孝呢，据说他出生在这个苏州的这个一个医生世家。所以呢，他就非常，他就了解一点点的医术，了解一点医术。那到后来14岁的时候呢，他剃度为僧。剃度为僧的时候，他先后学习的天台宗，又先后学习的密宗。那最后呢，改信禅宗啊，他是最早是叫临济宗，禅宗里面的临济宗，他法名叫道衍。据说呢，姚广孝当时听说有个道士。这个道士有个道号叫紫阳子，这个人呢名叫做习应真。这个习应真呢，当在元朝末年的时候，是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道观的师父了。那姚广孝呢，听说这个习应真呢，来到苏州啊，他又听说这个习应真这三个人呢、这个人呢，他是精通三教，也就是他儒道释都非常有研究，所以姚广孝呢就去拜这个习应真为师。当时他听说习应真呢在白道观，在这个白鹤观，那所以呢他就赶到这个常熟安徽的常熟一个观寺叫白鹤观去找这个习应真。但是呢到那边去的时候呢，习应真的门人跟他讲说，他们观主已经云游四海去了，现在呢没有在这个白鹤观。那姚广孝就问他说，那这个习大师现在到哪里去了呢？他就说习大师到相城的灵应宫。所以姚广孝呢又跑一段路呢到相城的灵应宫去，果然他在那里呢拜见了他的老师，就习应真。所以他就要求拜习应真为老师。当时呢习应真，当时的姚广孝大概是20岁左右了，但是这时候习应真已经60几岁了因为姚广孝呢非常聪明，所以习应真呢也就收了他当徒弟，收了他当徒弟，就给他的一个法号了，名字叫做道衍，所以呢道衍呢就是他的法号了当时很多和尚呢一下子变成道士，道士一下变成和尚，所以这是常常见到的事情。所以姚广孝呢虽然是个佛教徒了。他的法名呢是他的道士师父给他的，他的道士师父呢就是习应真。
那习应真呢？习应真呢的姚广孝呢，他自己觉得说他已经学的习应真所有的法术了，所以有一天呢，习应真就跟他讲说，广孝就跟他讲说，这个道远你可以下山了，你可以下山，你不用待在我身边，已尽得我学了。所以姚广孝呢，就因此而下山。下山的时候，他在山下碰见一个相士，这个相士呢，他后来到了嵩山，到了嵩山少林寺，在嵩山少林寺的时候，他碰到一个算命师了，这个人名叫袁拱，袁拱看了姚广孝之后吓一大跳，他说你的眼睛呢是三角眼，你的眼睛是三角眼，你的体态像一只病老虎一样，他说你这个人呢、简直是刘秉忠在世啊，刘秉忠在世。刘秉忠是谁呢？刘秉忠是跟着忽必烈的一个最重要的国师的，也是北京城。我们之前曾经跟大家分享过，北京城的第一个设计师啊，刘秉忠。袁拱呢，看他吓一跳，他说你简直是你的相貌，简直是刘秉忠在世的啊，刘秉忠在世。然后这个袁拱就跟他讲说。讲说道远大师哈，他说你此生啊，将来一定会飞黄腾达了啊，请你飞黄腾达的时候务必要戒杀啊，戒杀就是说你不能杀人太多了，他说你将来呢会辅佐一代明君呢，就这样跟他讲。跟他讲了之后，他说如果有机会，你帮我引荐啊，你帮我引荐。所以姚广孝呢，听到他这样讲非常开心。为什么？因为姚广孝呢，据说他小时候就有一个非常崇拜的人了，这个崇拜的人就是这个刘秉忠，所以他没想到呢，他从来没有告诉过别人这件事情，说他非常崇拜刘秉忠了。结果呢，出自一个这个相士袁拱跟他讲说，你简直是这个刘秉忠在世。所以姚广孝听了这句话之后呢，就觉得非常开心，觉得世界上只有这个袁拱是知道我的人，所以两个人就私交非常好。但是他们一别之后呢，姚广孝呢就继续北上，然后这个袁拱呢还是继续浪迹江湖了。到了明太祖朱元璋在应天府，就在现在南京建立的大宋大明王朝之后呢，他因为呢这个朱元璋他自己也是和尚出身。所以他就觉得说，天下的和尚、天下的道士、天下的师傅有很多都有真材实料。所以呢，他特别下一道命令，凡是下了这一道命令，这一道命令是专门为了僧侣、为了道士所进行的科举考试的。所以他要求呢，精通儒学、精通儒家经典的这些道士也好、和尚也好，务必要前来应天府应试。如果不来应试，被我知道的话，我就杀无赦。所以他就下了这个一个命令。姚广孝就很多人就通知这些有学有专长的和尚道士他们就赶到应天府，赶到南京市去应考。那朱元璋呢？但是因为道远呢，他的文笔可能没有太好，居然落榜啊！所以在那个时代里面，一个道士进行科举考试的朱元璋可能是第一个人。但是呢，姚广孝他穿了一个袈裟服去的时候呢，居然没有考上进士，没有考上进士。但朱元璋还是很喜欢他，就跟他讲说，看你穿的袈裟破破烂烂，我试你一套袈裟吧。所以呢，朱元璋就送了他一套袈裟呢，然后就请他离开。所以呢，没有多久，他就跟着朋友呢，到这个一个叫天宁寺，到天宁寺拜一个高僧，这个高僧叫做宗乐。这个宗乐呢，看到姚广孝的时候呢，就觉得说，看到姚广孝呢，吟一首诗。姚广孝当时落地，所以他都到北固山，在山壁上提了一首诗。结果这首诗呢，就被一个天宁寺的高僧这个人名叫宗乐看到了，他就看到姚广孝写的这个诗就说你这首诗写得很好，可是呢，却完全违反佛教的原理，完全违反佛教原理。所以呢，宗乐就跟他讲说，你既然要身为佛教徒，你作诗就要像个和尚，你不要作诗像个没有像个六根不净的和尚，这样是不对的。他说佛教的弟子有些话是不能说的，你这样乱说不行的。他就这样责备了姚广孝，责备了这个道远禅师了。那道远禅师呢，听了这个天宁寺的高僧宗乐这样责备他了，他就笑一笑，没有说什么话。到了洪武十五年的时候呢，这个明太祖洪武十五年的时候呢，这个马皇后去世了，
马皇后去世的时候，明太祖因为马皇后非常相信佛教，所以呢，朱元璋就选派了很多高僧呢、来帮马皇后超度，帮马皇后诵经，结果这个宗乐呢，就把道远呢推荐给了马皇后，替马皇后诵经。结果诵经的时候呢，追求名符，但是他诵经的时候，马上又被朱元璋看到了。朱元璋说：“你不是上一次来应试，结果没有考上那个和尚吗？”所以他就仔细的观察他，觉得这个人呢非常有学问，所以呢，当替马王后呢超度完了之后呢，朱元璋就问他了，说：“你想不想入朝为官呢、这个姚道远就跟朱元璋讲说：“我什么都不会啊，而且我上一次考进士也没有考上。”他说：“没关系，你如果想为官的话，我给你当宗教司司长。”所以呢，道远呢，因为他一直想要做官嘛，他虽然是个和尚，但是非常想做官。所以他听到朱元璋这么讲，而且朱元璋本来也是和尚，所以他就说：“好啊，好啊。”所以朱元璋就派了他一个叫做左善侍啊，左善侍呢是当时的一个官职的名称了。翻译成现在话，大概是宗教司司长或者是宗教部部长这样的位置了。然后呢，后来呢，广孝就问这个明太祖朱元璋，问他说为什么特别要那么多人来帮皇后诵经呢？为什么单挑他？结果呢，这个明太祖朱元璋就跟他讲了，他说因为呢，天宁寺的高僧啊，天宁寺高僧宗乐呢，特别推荐你啊，说你想做一些事情，所以我看的时候觉得你不错。所以姚广孝原来这才知道说，原来宗乐在那个天宁寺的北固山下面骂他了，意思就是说你要当和尚就好好当和尚，不想当和尚就出去做官吧。所以呢，姚广孝就担任了政府部门的第一个职位，就是宗教司的司长。据说他在当宗教司司长的时候呢，一方面呢也替马王或诵经了，一方面呢也替这个一些官家了来做一些法事。在这时候呢，他就碰到了燕王朱棣，他跟燕王朱棣相谈之下呢，非常拖延，所以呢，两个人就觉得说相见恨晚。当时呢，马皇后这个丧事期满的时候呢，朱棣呢就要求他的父亲呢、这个朱元璋了。他说父王，我已经要回到北京去了，是不是我可以呢？你是我赏我一个人，我把他带到北京去做做官，你看如何呢？朱元璋就问他说：“你想要带谁？”他就指着姚广孝说：“我想要带他一起去北京。”这个朱元璋看一看说：“好吧，你要问他同愿不愿意，他要去的时候，他就跟你去吧。”所以呢，这个明成祖呢，这个朱棣呢，他就问了广孝了，问广孝说：“你愿不愿意跟小王到北京去了？”所以广孝就因此啊，就投入了这个燕王朱棣的门下。在燕王朱棣的门下的时候呢，在北京的时候呢，燕王朱棣碰到一些什么事情呢，他都一定会找他，他都一定会找广孝。过了几年之后呢，朱元璋去世了。朱元璋去世了之后呢，建文帝登基，建文帝是他的孙子啊，建文帝登基。建文帝登基的时候呢，当时朱元璋任命两个顾命大臣，一个叫做齐泰，一个叫黄子澄。那同时呢，就是任命这两个人呢来当做建文帝的顾命大臣。同时呢，这个明太祖朱元璋又下了一道遗旨，这个遗旨是他所有儿子全部给我固定在封地里头，全部不准回来奔丧，全部不能回来奔丧，就一招了，要诛亡了，就不能离开封地，不能离开封地，而且呢，不能回到南京奔丧。而且呢，每一个藩王，他所在的王国啦，无论是他任免官员啦，或者是对于一些皇帝，对一些各种的施政啦，有所颁布命令的时候，通通送到南京来，经过皇帝批准之后，才可以另行。
有人认为呢，朱元璋在临死之前呢，下了这一道诏书啊，就是怕那些叔叔伯伯们呢、啊，不服气的，所以他下了一道诏书啊，叫这些蕃农啊，绝对不能进来，而且要他们绝对不能离开他所在的封地，而且呢，他所任命的官员呢、啊，从此以后、啊、全部要送到南京来接受节制。所以呢，当时朱王听的时候就觉得很不开心啊，就觉得很不开心。那有人就说啊，就说这个不是朱元璋的本意，这个是谁呢？这个是朱元璋的顾命大臣齐泰的意思。他说朱元璋已经没，他说皇帝已经病在膏肓，怎么可能又下了一个这道旨意？而且呢，居然下旨意是叫他的儿子们都不准回来奔丧。哪有皇帝去世的时候不准儿子奔丧，只准孙子奔丧的道理呢？所以呢，当时很多这个。这些蕃王啊，听了之后呢，就说这个一定不是皇帝的意思，一定不是皇帝的意思，一定是呢皇帝的顾命大臣齐泰的意思。那齐泰为什么要这么干呢？他的齐泰呢，为了要巩固呢这个建文帝的皇权呢，所以他的离间骨肉，离间骨肉，所以呢他就说离间皇朝骨肉。所以当时有几个叔叔伯伯们呢、他就非常不服气，一定要到南京呢找建文帝问个清楚，找建文帝问个清楚。但是这个时候呢，黄子澄跟这个齐泰很担心，非常担心，为什么呢？万一这些叔叔伯伯真的全部来南京也想问个明白的时候，他们单身回来还好，如果他们带兵过来怎么办呢？所以黄子澄呢跟齐泰，因为黄子澄跟齐泰是后来任命的官员呢，并没有跟朱元璋打天下，所以他们看到这些朱元璋的这些儿子们啊，就性怒气冲冲的要到南京找他算账。所以这两个人想着糟糕了，那这下来的时候我们还有命在吗？他说这明明是这个朱元璋的遗诏了，可是呢却被说成是我们两个的意思，那怎么办呢？所以他们两个呢，想了半天之后呢，就建立了这个建文帝，说跟建文帝讲说，你这些叔叔伯伯们呢、每个人都拥有强大的兵权呢、你现在才年纪小，他们都不听你的节制，将来呢，我看呢，可能也不听你的节制，那建文帝想的也有道理，为什么？建文帝年纪很小，才十几岁嘛。他就问这两个顾命大臣说：“那怎么办呢？”他说：“我们不如削藩吧。”削藩。所以建文帝觉得说：“好吧，那就削藩吧。”所以呢，建文帝就下了一个命令，就削藩。削藩最重要就是要解除兵权呐、那解除兵权这件事情呢，就如同这个汉文帝呢、汉景帝文景之治的时候解除兵权，引起八王之乱一样。所以这些叔叔伯伯呢，每个都不服气，每个都不服气。当时呢，包括周王、包括襄王、包括齐王、包括代王，还有包括明王，这些比较力量没有那么强大的藩王啊，一个一个呢被削藩，而且呢，有好几个王呢被贬为庶人了，被贬为庶人。那也有几个王被迫自杀。所以那些没有事情的这些王呢，就听了之后就提心吊胆。想说了，我这些弟弟们不是被削藩，就是被贬为庶人，要不然就被迫自杀。那我们这些做哥哥们呢，那怎么办呢？怎么办呢？所以呢，大家就想说，那我们不如造反吧。造反呢，当时以朱棣的兵权最大，因为朱棣是明太祖十几个儿子里面的最会打仗啊，最会打仗的一个儿子啊，所以他们就跟朱棣讲，他说我们不如反了吧。既然呢，我们的侄子啊不听我们的话，他们只听这个齐泰跟黄子澄的话，我们兄弟呢已经那么多王，包括周王，包括襄王，包括齐王，包括代王，包括明王，不是被削爵为民啊，要不然就被迫自杀，要不然就被废为庶人了、他说我们不如造反吧。当时呢，朱棣呢，左右不定。朱棣就觉得说，朱棣去找人打听了，人家说，这个名士的江山稳如泰山了、就是民心都支持朝廷，怎么办？所以呢，朱棣在左右呢举棋不定的时候，他就去问姚广孝，跟他讲说，兄弟们劝他要起事啊，那他那这个姚广孝问他说，那这个燕王你觉得呢？他说：“我觉得呢，民心在民，就是，建文皇帝呢，虽然年纪小，可是民心在他那边呢、我举事呢，恐怕不利，所以我现在呢，这个左右为难呢、左右为难。
结果呢，这个广孝呢，就到这个广孝就道远了，就跟他讲说，那我们不如卜个卦吧。卜了卦之后呢，这个姚广孝就跟燕王讲，他说啊，民心在民啊，可是呢，天意在您呐、啊，天意在您。那民心呢，怎么能够违背天意呢？怎么违背天意呢？但是呢，当时朱棣还觉得说，这个样子，我还是不觉得还是不要。为什么呢？因为父亲既然把地位传给侄子了，那就我们就尊他为君好了。姚广孝讲说，你要遵从民意还是遵从天意？他说天意不可违啦，民意呢，最后还是会顺从天意，还是会顺从天意。所以呢，但是呢，因为朱棣呢，朱棣呢就是不太敢起事，他就是觉得左右为难了。这时候姚广孝突然想到了他当时所见到的这个袁广。所以他就说，我认识一个相士，他就把他认识这个相士的经过了，跟这燕王朱棣讲。朱棣说，那赶快请他进来，赶快请来。所以呢，这个姚广孝呢就找人呢、找了这个袁拱进到燕境来。进到燕境来之后呢，然后呢他就给他看，就跟他讲啊，姚广孝呢大概事先有跟他讲吧，我们不是不晓得了。所以呢当时呢这个燕王朱棣呢就想要知道说这个道远讲这个讲这个相士袁拱非常有能力，那到底是真是假呢？万一他糊弄我怎么办呢？所以呢就想了一个方法，所以他就把自己打扮成武士的装扮，然后找一个武士呢就打扮成他的样子。因为呢是袁拱从来没有见过朱棣嘛，所以呢袁拱呢就在这样的情形之下就进了燕王府之后呢，然后他看到这个旁边站了一堆卫士，然后呢这个燕王朱棣呢就坐在高堂之上。结果这个袁拱呢走进去之后呢，就朝着一个这个旁边站的卫士呢倒下就拜。然后呢这时候呢这个卫士讲说，你拜什么东西啊？燕王坐在上面，燕王坐在上面，你不要乱拜会被杀头了，乱拜会被杀头了。结果这个袁拱就说啊，只有您才是真正的诸王爷了，才是真正的燕王啊！其他都不是真的。所以呢，这个燕王朱棣呢，就看了大为惊异，所以大为惊异，就把他带到了这个后面的自己的书房，就问他说：“你怎么知道我是燕王朱棣呢？”然后呢，这个袁拱也非常善于看相，他说：“因为我看你有帝王之相啊，其他人呢、都是一些呢，最多只不过是呢将军或者是说书记之类的官呢、只有你呢这个面带异相，将来必为皇帝啊，必然是皇帝啊，所以呢，所以我就只好拜你了啊。”他就这样讲啊，所以姚广孝在旁边听了，就跟燕王讲：“你看。”这个相士呢，他就认为呢，你具有皇帝的相貌，但是呢，燕王还是不敢举事。他说：“容我想一想。”所以呢，他就要这个姚广孝呢，带着这个相士呢，带着这个相士袁拱四处走走，结果袁拱呢就在燕王府里面走一走，走一走之后就碰到这个燕王的大儿子，他一看到之后呢，就马上跪下来磕头，结果呢，姚广孝说：“这你怎么对他磕头呢？”他说：“这也是个皇帝。”所以姚广孝听了之后，那赶快来跟朱棣讲，所以呢，他就把跟燕王讲说他看到您的大儿子就被列为世子，他说他也是皇帝啊，所以呢，我就跟你讲说，这个燕王，你这一次如果不举兵的话，将来恐怕会有祸事。就在姚广孝跟袁拱这两个算命师呢，一哈一唱的之间呢，这个朱棣呢就决定起兵了，这就所谓的靖难啊，这靖难。所以呢，在晋文帝的元年啊，晋文帝元年六月，在六月的时候呢，刚好燕王府呢有一个护卫，这个护卫名叫倪亮，倪亮因为有一件小事情呢得罪了燕王，最后被迫出走，最后倪亮呢就跑到南京去密告，
密告说燕王准备叛变，结果建文帝一听了还得了，就把燕王放在南京的这些所指派的这些官员呢、啊，这些亲信呢、啊，全部抓起来，而且抓的还好，就被其实也是算了。结果呢，这个建文帝呢，一抓起来，越想越害怕，一下之间把这个当时燕王派驻在南京的这些臣工们呢，全部都杀掉了。全部都杀掉，不仅全部都杀掉，而且他还指派了这个兵部尚书，就是齐泰，指派兵部尚书齐泰，叫齐泰呢，要求呢这个北平的一个都指挥使，这个人呢名叫做张信，要求张信呢逮捕朱律，逮捕朱律。但是张信呢却是朱律的人呐、所以张信就跑去跟朱律报告，说皇帝呢要他来逮捕的燕王了，你说怎么样？结果这件事情一起爆发出来了，所以燕王朱律呢就被迫了起兵之后，当然这个靖难之间呢打了四年多，前后从建文皇帝即位之后呢，前后大概打了三年多之后呢各有胜负。好，打了三年多之后各有胜负，但不管怎么样了，这个建文皇帝呢，这个最后还是，明成祖朱棣啊，燕王最后还是进入南京，而这个建文帝呢，下落不明，据说被一个和尚所救了，而且他身上穿着袈裟了，四处逃亡了，所以呢，后来也就有了这个郑和下西洋的这一件事情了。也就是说了，这个燕王朱棣呢，一直念念不忘他的侄子究竟在何处，所以呢，这个姚广孝呢，可以说是这个为朱棣呢，为朱棣的起义呢，定下一个第一功劳。所以呢，后来朱棣呢，这个进入南京之后，即位为明成祖，他就要分封对他有功的这些人呢、当时有人就很不满，说姚广孝呢只是动动嘴皮子了哈，就可以当为第一功臣啊，那怎么可以就跟这个朱棣讲啊，就跟这个明成祖了，这个并不公平了。明成祖就讲了，如果没有姚广孝动动嘴皮子，有你们现在的今天吗？所以姚广孝呢作为明成祖身边的第一谋臣、第一功臣啊，他是一个和尚，然后呢，他在一辈子当中呢，他都穿着黑色的袈裟上朝，到最后呢，这个朱棣呢受不了了，他就跟这个姚广孝讲，他说我要命令你还俗，而且呢，帮太太都帮你找好了，可是呢，姚广孝不干就不干，所以呢，明太祖朱元璋也拿他莫可奈何。那这是我们可以今天先跟大家来分享一下这个明成祖的第一国师姚广孝。那姚广孝呢，他对明成祖的贡献非常非常大。那一直呢到后来呢，他去世的，姚广孝去世的。姚广孝去世的时候呢，明成祖呢非常伤心啊，跑去问明成祖，问他说你有什么遗愿呢？他说你无儿无女啊，你有什么遗愿告诉我，如果能做得到了，一定帮你。姚广孝就讲他的遗言他说我有一个朋友，这个朋友叫普恰，他说这个也是个和尚，他说普恰这个人我好像有见过，他说对，皇帝你把他关起来了。他为什么你把他关起来？因为呢，因为我这个朋友呢，他帮建文帝呢披了袈裟，您攻入南京之后，就把这个和尚抓起来了。抓起来的时候要逼问他建文帝的下落，可是他就闭口不讲。但是呢，你却装着没事人一样，一直把他关在监狱里面，这一关就关了十几年了。他说我的遗愿呢，是说您请皇帝您呢放了我的朋友普恰和尚。所以呢，这是姚广孝的临终遗言，他说务必呢，拜托务必要请求，如果皇上问我，在世上还有什么遗愿呢，我就希望这个普恰能够释放，因为他是无辜的，所以请你释放他吧。讲完话之后，这个姚广孝就去世了。
姚永孝去世之后呢，这个朱棣呢马上想到了他当年攻入南京的时候呢，曾经抓了一个和尚啊，这个和尚一问之下，果然他的名字呢，他的名字就是叫普洽，所以他就把普洽提出来啊，问普洽说：“普洽，普洽，你认识这个你认识姚广孝吗？你认识这个道演和尚吗？”啊，结果道演呢，他跟他讲说，他跟他有素面之缘，但是不熟。所以呢，后来皇帝呢就放了普洽，跟普洽讲说，这个是我的大军师啊，我的大军师，是这个广孝呢，姚广孝呢，的遗言呢、啊，所以我释放你啊，希望你啊，希望你好好做人呐、啊，好好做人，不要再为非作歹了。其实他什么事也没做，他就帮建文帝剃度了，帮建文帝剃度。那这是姚广孝的姚广孝的故事啊，今天我们感谢大家收看啊，今天。这个意见小字典，我们姚广孝的故事就讲到这个地方，告一段落，谢谢大家。